大家好，我是一化。很多朋友在煮大虾的时候都喜欢加水，一加水就大错特错了。如果加了水，再新鲜的虾出锅以后也是特别的难吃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下酒店里的大厨是如何做虾的。出锅以后色香味俱全，非常的好吃，一起来看看吧。买回来的新鲜大虾，首先来给大家分享一个去除虾线非常简单又非常快速的方法。把虾头往里面一掰，脏东西就暴露出来了。用手轻轻一抠，虾线也可以带出来，这样内脏和虾线就全部出来了。没有看清楚的朋友，再给大家演示一遍。掰开虾头，取出内脏，拉出虾线，这样处理过的虾就可以放心的全部吃掉了。然后用清水倒到虾里面，将它清洗几遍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样处理过的虾非常的干净。洗干净之后滤干水分备用。料头也非常的简单，准备几瓣大蒜，将它切成片，切好后装入一个粉色的碗中备用。再将一块生姜切片，切好也装入碗中备用。准备一把小葱，将它切成3厘米长的段。油热后下入姜片、蒜片，喜欢吃辣的放一点辣椒。开中小火将姜蒜辣椒爆香，炒香以后直接把虾倒进来，这会儿开大火将虾煸炒2分钟。炒至虾变色的时候，放入一点料酒去腥，继续翻炒。翻炒均匀以后，再往里面加上一些蒸鱼豉油，其他的任何调料都不用放了。这样可以有效的保持虾的鲜味和甜味。接下来放入葱白段，将葱白继续翻炒至断生，将所有的虾都炒香炒入味。这些调料都基本上含盐，如果不够盐的话再撒一点点。最后放上葱叶段，快速翻炒至断生就可以出锅啦。哇，好香啊！这样做出来的虾颜色非常的漂亮，看上去是不是很有食欲？吃起来也不会绵绵的，有点 Q 弹。一道鲜香味美的爆炒大虾就做好了，调料非常的简单，中途不加一滴水，香辣开胃，既好喝酒又好下饭，小孩子也特别喜欢吃。喜欢的朋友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吧，家里来客做上这么一锅，都夸你是大厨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并转发哦。我每天都会发布不一样的美食视频，我们下期视频见。